位先生面生得很呢，是不是第一次来百乐门呢？既然来到了百乐门，就是我们这边的贵客。要不这样吧，大姐，我给你找两个。这个呢是小红，那个呢是阿玉，是我们这边最漂亮的两个姑娘了。照顾好这位先生啊。是。大姐，你的眼睛是不是有问题？这两个长得比你还难看，也好意思出来混饭吃？你们这里是不是没人了？来找词儿啊！我就是来找茬玩的。楼下面兄弟们都快招架不住了，被打得很惨。弟兄们都叫上，跟我下去。我倒要看看是谁吃了雄心豹子胆，敢在老子的地盘撒野。你就是啊？我不是这儿的老大，但是这场子是由我看着的。那就不用说了，我呢打算在上海待一阵子，你就先把这个地方交给我，等我走那天说不定会还给你，听懂吗？我要这个场子，带你的兄弟马上滚蛋，听明白没有？
这儿老板再不出来，我可就把这儿拆了啊！我收。别怕啊，别怕，我来上海是来发财的，不是来找麻烦的。你们这厂子，以后就我替你们罩着了，啊，也没人敢欺负你们。 但是这个保护费啊，就归我收了。是是，现在兄弟身上也没钱花，你是不是弄几个钱来救济救济？哎，我不欺负人啊，以前你给别人多少，你就给我多少，我这呢是价格公道，童叟无欺的。那是那是，不过沈先生，我们也是小本经营，这钱呢都在银行里，今晚收上来的不多，都在这儿了。行，有多少拿多少吧。 那行，您先拿着，回头呢，明天我叫人给您送来补习。你很识时务，我先走了，不打扰你们玩了。啊，沈先生慢走。以后都是一家人了，谁也不许跟我客气。啊，好好好，一家人，慢走，沈先生。 刚才接香兰人想见你，前面有家饭馆，你从后门出去，有人隐匿。哎，先生，给点吧，给点吧，先生，让给点吧。哎，先生，给点吧，给点。有没有看到一个先生刚刚出去？没有。你说你们干什么吃的啊？跟个人都给跟丢了，那废物。 德叔，你看咱们派点人全程搜一下，把这小子做了算了。不急，先摸摸此人的门路。他不是说好明天再来吗？是。那就明天再说。 要找您的人就在里边，请吧。哼，这么会儿功夫还换身行头？哼哼，在下杨云轩，请问。 兄弟尊姓大名？沈慕风。什么风？沈慕风。有事直说，别给我绕弯子。哼，痛快。那我就不拐弯抹角了。我就想知道，沈先生从哪儿来，到上海来干什么？ 我是山东人，前几年犯了事儿，坐了大牢。后来日本人打进来了，警察全跑了，我也跑了。听说上海是个好地方，我就想过来闯点名堂。也没别的本事，会两招，拳头也够硬。听说百乐门在上海是最热闹的地方，我就想把百乐门打下来，收点保护费。<笑>有气派。 一个百乐门算什么？我就欣赏这种有目标、有胆量的年轻人。别别。
你想知道的我告诉你了，你也得跟我说说你的来意吧。可以。不瞒你说，我在给日本人做事。韩杰，别说这么难听，兄弟，现在上海那是日本人的，迟早整个中国他都是日本人的。你别再往下说了，我最恨的就是日本人。我要不是看在你借我枪的份上，道不同不相为谋。等等，你要干什么？听我把话说完。兄弟，你之所以恨日本人，那只是因为你听了别人说日本人如何如何坏。但是你想过，日本人如果不打进来，你能从牢里出来吗？所以啊，日本人纵然再不好，至少你得救，是不是？还有，现在整个上海都在日本人的控制之中，尽管这个公共的租界还没有被日本人占领，但是也是迟早的事儿。兄弟，你要想在上海站住脚，你不跟日本人合作不成。你也清楚，现在不是靠拳头打天下的时候。你纵然有一身好功夫，你能挡子弹挡炮弹？明白。冷冷，别这么看着我了，进屋泡杯茶，咱们俩好好聊聊，我给你好好讲讲大上海。事情啊，先生，刚才有个来路不明的年轻人把我们的厂子给砸了，还伤了十来个弟兄。一个人能伤十来个？是的。啊，我已经睡下了，你叫阿童去处理吧。是。跟日本人干，好处可就太大了，什么升官发财、高官厚禄，不在话下。你看我，供职于上海特工总部，咱们两个要是合作，我把你介绍给日本人去，那我保证，你今后在上海滩，你的前程一片光明。你别给我绕弯子了，直说，想要我干什么？日本人占领上海以后，国民党跑了，留下一帮军统特务。和一些黑帮到处打交道，专门刺杀日本人和我们这些所谓的汉奸，其中有个黑帮势力就是横鬼，可恶可恨。我嘛，就想让你到横鬼去卧底。你此次去上海的任务，首先是打入横鬼，进而铲除横鬼会长邵一福，这是计划的第一步。无论是哪方实力拉拢你，国民党、共产党还是日本人，只要是有利于刺杀邵逸夫，你都要好好的利用。你先别说杀那什么什么什么的事儿了。你怎么知道横会一定会让我加入呢？以你这种身手和胆识，